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 PC Party 电竞543。今天要来跟各位介绍的是美国的知名品牌 Astro 的音效卡，叫 Mix MP Pro。那这个是它的TR 的版本哦。那这一款音效卡事实上有很多的消费者在使用哦。因为他们的那个杜比音效是非常的有用哦，就是它的虚拟7点音效的效果做得非常的好哦。那全新的第四代会有不同的外观哦。那我们今天选择入手的是 PC 跟 PS4 的版本哦。这个就是目前最新的第四代的 Astro 的音效卡。那这一款音效卡呢，基本上我们有跟之前的版本做个比较。基本上它的接孔的功能都差不多，只是位置做了一些变化。那在后面这个地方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连接电脑的 USB 的装置哦，那可以切换 PS4 跟 PC 的开关，然后一个 AUX 音源输入。那这一个呢，这个是分享的，就是串流，就是当你有第二个额外的耳机的时候，你可以一起共用这一个音效卡。那这样子两个耳机都会有声音哦。那这边有提供一个光纤输入。Astro 的音效卡拥有都非常夸张的音量哦，音量旋钮真的是超级无敌大哦，这转起来真的是特别的爽快这边的部分是来控制你游戏，就是说，如果说你今天队友跟你语音的音量听得不是很清楚的时候，你可以稍微再把它转过去这边，你的沟通的语音的音量就会比较大，但游戏的声音就会变得比较小一些。那你不想要听他在那边废话有的没有的话，你可以再转过来一些，那游戏的声音就会变得比较清楚。那麦克风的对话那一边就会减少。当你有接收到耳机在运作的时候，这一边就会变白灯。当我再拿掉的时候，就是变红灯。用颜色来告知你它到底有没有接收这一个3.5的接头。这样音效卡就可以用了。那这边呢是杜比7.1，所以我们可以来看到这边显示的白灯的部分呢，它就已经有开启了杜比7.1的效果。标准的2声道的话，你可以开立这个星星了。那在这边呢，我先跟各位告知一下，他们的音效卡设定是会载入设定值的，就是意思这个是这个音效的设定，事实上是会跟着就像是现在滑鼠有剧集一样，会有记忆体。就是说，当你设定好的时候，你的所有的音效的设定全部都会在这4个设定档里面。你之后再去接别台电脑的时候，你是不需要去用程式的。在家里设定好音效的时候，就可以随处带着走哦。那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它 TR 有什么版本的差异。这个就是 TR 哦。我们再来看一下 TR 一样是接同一条线。那这个时候 TR 是属于红灯的状况，就是你还没有插入耳机的时候。那我直接再插入耳机，有没有发现它一样会出现白灯？有没有看到？那这边还是一样来控制你跟麦克风跟游戏的声音，就是由这个底下这个旋钮来做控制。那音量的旋钮，那这个时候红灯的部分是有开启杜比音效7.1。当我再按一下的时候，它红灯的部分就没有，它只留下中间的白灯。那一样这边有设定档，设定档有4组。那4组设定档的时候，它是用红色的灯光来做4个方位。颜色的亮灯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就是这4个。那电源的开关，我也没有玩过它太多的版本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就是用第3代 TR 的版本，然后再来跟最新的第4代做一些 PK 的比较，来测试它音质的程度到底是如何。好了，经过刚刚的试听呢，同样的耳机，同样的设备，不同的音效卡，那我会跟你讲，我的结论是，不太需要更换哦，因为基本上，我是觉得应该就只有外形是更换过的。你目前国内来讲的话，并没有卖这一个，因为这一个是我们自己从亚马逊那边买回来的。那如果说国内的消费者，我可以建议你可以买 TR， 在它音效上面来讲的话，我觉得是大同小异，真的是没有差别。但是这个外观跟质感真的是我个人太喜欢了，因为消光的感觉不会像这种是指纹机，你知道吗？一摸全部都是指纹了。那 Astro 的音质呢，一直在游戏业界是非常响叮当的我相信它这一款新的音效卡出来，应该也会卖得非常久一阵子那目前的 TR 的版本也不是说
不能买，只是说它的外观做了一些变化。音质上面我觉得是差不多的，其他的就交给各位去自行评论了。非常感谢您收看 PC Party 电竞543，下次有新东西再来跟各位介绍啦，拜拜。